来跟大家看一下啊，昨天的话呢，有一个练习，这个练有一个比较简单的练习啊，涉及到我们今天的一个学习内容，可以跟大家看一下啊，来看看，在我们这个，在我们这个里边呢，有一个练习是这样的，这个练习呢，要求大家是做这个东西啊，简单的一个练习，我们说一下这个最简单的啊，说这个，有一个什么呢？就是有一个啊。就说让你再定义一个什么呀？定义一个这个类属性啊。这个类属性是干啥的呢？就是当这个记录什么呢？记录这个创建了多少个对象，哎，是这么一个事啊。就是定义一个类属性，记录这个创，通过记录这个，通过这个类哈，记录这个，通过这个类啊，创建了多少个对象，就有这么一个东西啊。这个大家写了吗？这个大家写了吗？啊？定一个类，然后记录这个类，通过这个类创建多少对象啊？其实呢，这个呢也非常的简单啊，大家只要知道这个，来个 class， 来个 person 吧，继承自 object 啊，来个 df 吧，下划线 init 啊，来个什么呢？来个这个啊，比方说我们来个 name， 来个 age 啊，来个 self 点 name 等于这个 name 等于这个等于什么呢？等于 name self 点 age 等于这个 age， 大家看看啊。我们跟大家说过，如果来个 P1 等于多少呢？等于那个 person 哈，来个张三，然后来个18岁。好，再来一个什么呢？再来一个 P2 等于李四，然后呢19岁。再来一个 P3 等于这个 person 啊，等于一个来、啊、卡拉 Jack， 然后呢20岁。好，那我等你们会儿啊，应该没啥事啊，这个等到我这个在跟大家说的时候，你们就已经不卡了。等到你们在听到我现在说的这段话的时候，已经不卡了，是不是这样的呢？卡一卡，习惯就好了啊，问题不大啊，小场面莫惊慌。好，来看看啊，大家看看这个里边，我是不是创建了这个三个这个 P1、P2、P3 三个对象啊？哎，三个对象。那我们怎么样？哎，于海婷，于海婷，你跟于婷啥关系？好。来看看啊，这个 P1 P2 P3 你跟我们的于婷老师是啥关系呢？来 P1 P2 P3 啊，有这三个对象，那我们每一次创建这个对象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看啊，创建一个对象就应该有一个，是不是啊？我问过了，是不是？哎，发现我每次好奇的点都一样哈啊，我这个岁数大了啊，忘了啊， sorry 哈。好， P1 P2 P3 有三个对象，那我每次创建一个呢就有一个，是不是？那其实呢大家注意啊，这个地方计数很简单啊，技术很简单，技术怎么个简单法呢？只要我创建一个，我就怎么办呢？只要我创建一个，我就给它来个计数器嘛，是不是？来个类属性，是不是 ？count 是不是等于几呢？等于零。我每一次创建啊，每一次创建，我们跟大家讲过这个代码会干什么事啊？这个代码啊，每次这个创建这个对象啊，哎呦，创建对象都怎么样呢？都会调用什么呀？都会调用这个下划线 new 方法和什么呀？和这个下划线这个 init 这两个方法啊，会调用这两个方法。那你看看啊，它既然每次都会掉，我干一件什么事呢？你掉一次我就干什么事啊？我就直接拿一下这个 person 是不是就行了？ person 点这个 count 怎么样呢？加等于一。你看，我每一次只要掉一个的加等于一，是不是？大家看没问题吧？那你看我们最后写完之后呢，我们来一个什么这个 person 点这个 count 点 print 来看看这个结果啊，运行一下，走你。大家看是不是三呢？没毛病吧？看到没有？大家看这个是没有问题的啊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你看我们每次写的时候都怎么做的呢？每一次啊都是这个，只要我来一个这个 count， 只要来一个 count， 创建 init 一次，我就把这个 count 加一次，是不是就可以了呀？是不是 ？OK， 就这么一个情况啊，这个比较简单。你写 init 也行，你写谁也行呢？你写这个 count， 写这个不写这个 init 也行，是不是？你写别的也可以，这就完了。对呀，这不就完了吗？还能怎么着？啊？还让你们想破脑袋，是不是？想了这么久，是不是？好，你用，你果然是傻，是不是？这多简单，各位同学，你看你是不是想太多了啊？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嗯，果然是你傻，是不是？这个真是简单的了啊！你用 new 也可以啊， new 不就换一个吗？是不是？ new 方法啊，大家注意 ，df 来下划线 new 哈、啊，这个 new 方法不是一样的吗？首先你要想的一件事啊，不要想着说这个计数。你先想着你这个对象怎么样能够创建成功。我们来，如果现在啊，大家看我运行一下，我打印这个 P1 来 P2 啊，来个 P3 点 print， 我打印一下这三个东西，他们现在都是什么呀？他们现在都是空的啊，三个都是 none， 是不是？哎，都是空的啊。大家可以看看啊，这个地方是一个什么情况呢？
我们说了这个，它会呢先调用哈、啊，调用下划线下划线 new 方法啊，用来干嘛的呢？用来用来这个申请内存呐、啊。好，也就是这个 new 方法要来申请内存的。我之前跟大家讲过啊，我们跟大家说过一会儿，说过一个什么呀？说过这个就是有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就是如果这个不重写什么呢？不重写这个下划线 new 方法啊，它会找谁呢？它会这个自动找谁呢？找这个 object 的这个下划线 new 方法啊。那这个 object 啊 new 方法默认实现什么样的？默认是这样实现的，默认实现啊，实现是这样的，就是创建了一个什么呀？创建一申请内存吧，申请了一段内存，创建一个对象啊，创建一个对象，这是他的一个工作啊。Object 的下划线 new 方法就是干这个事儿的，看到没有？那这个东西它到底怎么样申请内存、创建对象的呢？好，我跟大家说一下啊。其实，在我们这里边，你要想创建一个对象，还可以这样创建啊。比方说 P4 点多少呢？你可以这样写 Object 点下划线 new 方法，然后呢，传一个 person 类过去。大家看啊，这个呢就是创建了一个什么呢？申请内存吧，申请了内存哈，然后创建对象啊，创建了一个对象，然后怎么样呢？创建了一个对象，然后呢，并设置它的类型啊，它的类型是什么呢？类型是 person 啊，这样也能够申请内存啊，大家看看啊，这个也是能够申请内存的啊，你看，来也是能够创建对象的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 P4 啊点 print， 你看看它已经有什么的呢？这个 P4 已经有内存空间了，看到没有？而且类型是一个 person， 看到没有？看明白了吗？就这么一回事啊。然后呢，但是这个 P4 里边没有数据，你可以怎么样呢 ？P4 点下划线init 啊，你来个什么呢？来个Tony， 然后来个多少呢？23，你这样创建对象也是可以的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也是可以的，因为我们跟大家讲过啊，这个 P1 这一段写完之后，它本质上就是调这个 new 方法，调完 new 方法再调 init 的方法。那我现在手动的调一下 new 方法，申请内存，然后呢再往这个内存里边填入数据，我自己调也是可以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这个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吧？这也是可以的。那既然你知道这个情况的话啊，我们现在不手动调了。你看每一次的话呢，它都会自动调这个 new 方法。这个 new 方法啊，如果你不动它，它默认怎么实现呢？它默认就是这样实现的 ：object 的点下划线 new， 然后把这个 CLS 传过来。这个呢，就是它默认实现，就是这个地方呢，就是创建什么样啊？创建一个对象。其实我跟大家说，每次我写什么申请内存啊，其实对象啊就是内存里边的一块空间。什么叫对象呢？对象就是存在内存里边的一块空间哈。申请内存，然后呢创建一个对象，并设置什么呀？并这个设置这个类型是什么？类型是这个，它的类型是 CLS， 其实这个 CLS 指的就是我们类对象，是不是？类型是 person 类哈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就申请了一块内存出来了，这个数据就有了，是不是？我们可以给它来个变量，你说来个什么 x 等于它，可以不？你 return 一下这个 x， 大家注意啊，在 Python 里边啊，如果你不重写这个方法，你不重写这个 new 方法，它干的工作就是啥呢？就是这个，申请一块内存，然后呢，把这块内存返回回去。我们之前跟大家画过图，还记得吗？我们之前跟大家画图的时候说了很多啊，就是他干什么事呢？第一步调 new 方法，调 new 方法呢，来申请一块内存空间，new 方法申请一块内存空间，申请完了，申请内存空间就是在 new 这边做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一段啊，这一段，我这么跟大家说啊，有同学如果你学过 C 语言的话，听说过这个叫 alloc init 吗？这个东西，就是你申请内存的这段啊。就这么一个东西啊，就是这个啊，它就是在内存里边找一块空间，就是它这段代码啊是申请内存空间的，明白不？在 Python 里边申请内存的。那我们现在怎么样呢？这个 x 指向这一块内存空间，来指向它，大家看没有问题吧？malloc 对 malloc 对，说错了啊，刚才那 alloc init 说的是别的啊，是 malloc malloc 是不是？这个就是申请内存的啊。好，就这么一个啊。好，来再看看这个 x 呢，就指向这块内存，那就其实就这个嘛。你以后操作的都是这个 x， 你看这个 init 里边这个 self 也指向这块内存，你必须要创建内存，并且在
这个 new 里边给它返回回去，我们才能够操作这一块内存，明白吧？啊，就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好，这个完了之后呢，大家注意啊，还有一个啊，你看现在只要你创建对象就会调 new 方法，调 new 方法我就干什么事啊？把这个 count 加一下 ，cls 点 count， 哎，加等于一，完事哈。看到没有？那最后的话，你打印这个个数啊，来，你看打印一下这个 person 点这个 x 点 print 啊，来运行一下啊，走，不是 x 啊 ，person 点这个什么 count 啊，来看看它的个数，走你，大家看啊，现在是不是就三个呀？啊，就这么回事，看到没有？啊，就这么回事啊，其实没有多难，看到没有？就这点啊。那然后呢，这个完了之后呢，还有一个啊，需要优化一点的地方。大家注意啊，这个 person 点这个 count 啊，它能不能在外边改啊？这个变量啊，其实现在啊是能够在外边改的。你看啊，我要这么写，来个 person 点 count 0等于一个100，它可以被改掉的，是不是？那现在这个值就不准了。我创建了三个对象，但是怎么样呢？但是呢，你现在怎么样啊？只能怎么样啊？只能给这个，只能呃，但是只创建了三个对象，但这个值是不是等于100了呀？所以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干一件什么事呢？我们不应该最好啊，不要这么写，把这个 count 怎么样呢？让它在外部不要访问就好了。那怎么样让它外部不要访问呢？哎，这个就很简单了啊。来 refactor rename 一下，重命名一下，叫什么呢？叫下划线 count 啊，两个下划线，这个是不是就私有属性了呀？那我外边想要访问怎么办呢？来一个 def， 这个叫什么呀 ？get count 是不是？那我们这里边啊，大家注意，这个 get count 的话，如果要写的话呢，应该是一个类方法啊，因为大家看啊，这是一个类属性，是不是？哎，这是一个类属性啊。那我们想要拿到这个类属性的话，我们这个方法应该定义成一个类方法啊。来一个 class method， 因为类方法这个 cls 指的是类对象。是不是？那我们这里边可以 retain 一下什么呀 ？cls 点下划线 count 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看到没有？私有完了之后，我怎么样能够拿到它？如果你用的是实例方法 self， 这样也行。self 方法，你说老师我不用这个，不用类方法，用这个 self。他拿这个 self 点 count 的话呢，可能会有点问题啊。好，我们这个地方呢，因为我们知道它是一个类方法，类属性是不是？类属性，我这个方法要操作这个类属性，我们最好来一个类方法，是不是？哎，这么一个情况啊。好，那现在来一个。get 这个来个 person 点 get count 点 print 来运行一下，走你，这个地方是不是能拿到啊？看到没有？哎，这个就是我们说啥时候用类方法。你看我在这里边，在这个方法里边，是不是要操作到类属性呢？所以我可以把这个方法定义为一个类方法，是不是？就这么一个情况啊，没有多难，看到没有？大家你们昨天咋想的呀？啊，我看有的同学这个辛苦的不得了啊。还有的同学呢，我看到你写的哈，就离那个成功就差一步了啊！我就是不告诉你啊，我就让你自己想。大家注意啊，这种成就感啊，你说你看啊，这个呢就是一种什么感觉呢？好，我先把这个给它反简写一下，这个直接 return 是不是就行了呀？好，这个呢就是啥呢？你自己已经花了这个十几分钟了啊，你已经花了十几分钟了，甚至更长时间了。然后呢，你就快要到那个地方了，就临门一脚的时候。然后呢，这个时候我跟你说，哎，这个地方，哎，就改一下就行了，就改一行代码就行了。你会有很大的挫败感哈，你会有很大的挫败感，明白不？这个挫败感很大，就是你感觉我就感觉什么样的？我说这个就像那个大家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跑过步啊？你跑这个半马是不是？你跑，然后这个跑了这个。总共有21公里，你跑到20公里了，然后还剩1公里了，结果人家跟你说关门了，那你这个就太痛苦了哈！你前面这个跑了那么多，吃了那么多苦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费了那么大力，最后呢，别人跟你说你这个没有成绩哈，关门了，那你肯定这个心里边特别痛苦啊。所以的话呢，这个是应该的啊，这个你要这个叫努力的啊。当然，如果你憋了一个小时，一点思路都没有的话，你就不要憋了，赶紧找我们呀，不。